订婚宴设在全市最贵的5星级酒店，3层宴会厅全包，水晶吊灯亮得晃眼，两边大屏幕循环播放着我和陆景川从大学到现在的合照，配乐是那首他亲手选的 Beautiful in White。 我妈穿了一身酒红旗袍，笑得合不拢嘴，端着酒杯挨桌敬酒。陆景川的父母坐在主桌，他妈妈拉着我的手说了3遍以后景川就交给你了，语气真诚的向亲生母女告别，一切都完美的像假的一样。我站在化妆间门口，手里捏着那张刚从陆景川西装口袋里掉出来的纸片，准确的说，那不是纸片，是一张电影票根，日期是3天前，座位号是情侣座。另一张票根上印着的座位号和这张连在一起。我翻过来，背面用圆珠笔写了一行字，那个字迹我太熟了，唐婉婉，我室友，我大学4年最好的朋友。他的字歪歪扭扭的，像个永远长不大的小孩，写过无数张便利贴贴在我们宿舍的冰箱上。这张票根背面写的是，和你一起看完场电影，是我做过最疯狂的事，但我不后悔。化妆间外面忽然爆发出一阵哄笑声，不知道是哪位亲戚讲了个笑话。我听见陆景川的声音混在里面，笑着说，叔叔您太抬举我了。他的笑声干净又温柔，和第一次跟我表白时一模一样。大一那年冬天，他在女生宿舍楼下用蜡烛摆了个心形，冻得鼻子通红，结结巴巴说了半天才憋出一句沈时雨，我喜欢你，能不能做我女朋友？我站在3楼窗口往下看，觉得这个男生怎么这么傻，傻得让人心软。后来我才知道，那天唐婉婉也在窗口站着，就站在我旁边。她看着楼下的蜡烛和心形，轻轻说了一句好浪漫啊，声音轻得像在自言自语。我当时什么都没察觉，还搂着她的肩膀说，婉婉你放心，以后你男朋友肯定比他还浪漫。那张票根在我手心里越攥越紧，边角刺得掌心生疼。我深吸一口气，推开了化妆间的门。唐婉婉正坐在里面帮我整理伴娘礼服的下摆，她的礼服是香槟色的，和我的婚纱挂在同一个衣架上送来的。她抬头看见我，笑了一下，那个笑容和平常一模一样，眼睛弯弯的，带着点没心没肺的天真。时雨你怎么进来了？外面宾客都等着呢，快回去，你今天是女主角。她站起来推我，手腕上戴着我送她的那条碎钻手链。我把票根摊开放在她面前，她的动作停了。化妆间里安静的能听见中央空调送风的声音。唐婉婉盯着那张票根看了大概5秒钟，脸上的笑容一点一点的褪去，像退潮时沙滩上的水迹。她没有解释，没有否认，甚至没有说你听我解释。她只是慢慢坐回椅子上，低着头，2只手交握在膝盖上，指节捏得发白。多久了？我问。她没说话。唐婉婉，我问你多久了？3年。她的声音闷闷的，像从很深的地方传上来，大2下学期开始的。大2下学期，我脑子里飞速转了一圈，那时候我和陆景川在一起刚满1年，他每个周末坐2个小时的地铁来我学校看我，有时候带一杯奶茶，有时候带一束花。唐婉婉总在宿舍里起哄说陆景川又来撒狗粮了。我以为那是闺蜜之间的玩笑，原来不是。原来每一次起哄，每一次调侃，都是他和他之间某种我不懂的暗号。你们到什么程度了？我听见自己的声音很平静，平静的连我自己都有点意外。唐婉婉抬起头，眼眶已经红了。她看着我的眼神里有一种很奇怪的东西，像是愧疚，又像是释然。对，就是释然，好像她终于不用再藏着了。我们没越界，她说，声音在发抖，但是我没办法骗自己了。时雨，我喜欢他，从大2开始就喜欢他。每次他来找你，我都找借口出去，因为我怕自己控制不住表情。这3年我谈的2个男朋友，每一个都是因为他。他站起来，眼泪掉在香槟色的礼服上，晕开一小片深色的水渍。我知道我恶心，我卑鄙，我配不上你叫我一声朋友。但这3年我从来没有跟他说过，
一个字都没说过。是3天前他约的我，他说他心里很乱，想在订婚之前见我一面的。3天前，也就是订婚宴前3天，陆景川约了我室友去看晚场电影。我忽然想起那天晚上他确实跟我说过今晚加班，就不视频了。我当时在忙着核对宾客名单，随口说了句好，别太累，然后挂了电话，继续和婚庆公司对流程。原来他的加班是坐在电影院里和唐婉婉挨在一起看一部我不知道名字的电影。我把婚纱的拖尾从地上捞起来，团成一团抱在怀里。这件婚纱是我跑了6家店才挑中的，鱼尾款，腰线收得极好，裙摆上手工缝了3层蕾丝。我妈说这件婚纱3万多有点贵，我说一辈子就这一次，贵就贵吧。现在看着这些蕾丝，我觉得它们像一张巨大的讽刺的网，把我裹在里头动弹不得。时雨，唐婉婉抓住我的手，她的手冰凉，取消订婚吧，你值得更好的。我今天来当伴娘，本来是想最后看她一眼，然后就彻底消失的。真的，我本来打算明天就辞职，去深圳，再也不回来。不用，我把手抽出来，我自己处理。我推开化妆间的门走出去，走廊很长，铺着暗红色的地毯，两侧的墙壁上挂着仿古的壁灯，光线暖黄暖黄的，照的一切都像蒙了一层柔光滤镜。我穿着拖鞋走在这条走廊上，高跟鞋在化妆间里来不及换，脚底的触感又软又厚，像踩在云上，每一步都不真实。宴会厅的门是双开的雕花木门，门口站着2个穿制服的侍应生。他们看见我抱着一团婚纱走过来，表情明显愣了一下，但职业素养让他们什么都没说，只是替我推开了门。300多个宾客齐刷刷转过头来，音乐还在放，大屏幕上还在滚动播放我和陆景川的合照。有一张是我们去年去云南拍的，他搂着我的肩，背后是洱海的落日，我靠在他怀里笑得像个傻子。那张照片放得特别大，占满了整个屏幕，他的眼神温柔的能滴出水来。我以前觉得那个眼神叫爱情，现在想想，也许只是他的演技比较好。陆景川正站在台前和我爸说话，看见我进来，先是一愣，然后快步迎上来。他今天穿了一身藏青色的定制西装，领带是我送他的那条纹的，配了一枚银色领带夹。他长得确实好看，1米8几的个子，五官端正，笑起来的时候左边有一个浅浅的酒窝。我妈总说，时雨你捡到宝了。他走到我面前，低头看见我怀里抱着的婚纱，婚纱的拖尾在地上拖了一截，蹭了点灰，表情变了变，伸手想接过去。怎么了？婚纱不合身？没事的，我让他们立刻改。陆景川，我叫他的全名。他的手顿在半空中。在一起4年，我从来都叫他景川，或者有时候开玩笑叫他陆同学。他大概从我的语气里听出了什么，脸上的笑容慢慢收敛了，眼神变得认真起来。周围的宾客还在交谈、喝酒、拍照，没有人注意到我们这边的异常。我妈正拉着陆景川的妈妈看手机里我小时候的照片，2个女人头碰头笑成一团。我忽然觉得这一切荒谬极了，荒谬的像一场精心排练的话剧，所有人都在按照剧本走，只有我一个人在台上即兴发挥。电影好看吗？我问他。他的脸色变了，那种变化极其细微，但我太了解他了。他的眼角跳了一下，喉结上下滚动了一回，右手无意识地攥紧了西装的下摆。他张了张嘴，想说什么，最终只吐出一个字：时雨。3天前，晚场电影，和唐婉婉，我一字一顿地说，情侣座。你在跟我订婚前3天，约了我最好的朋友去看电影。陆景川，我想听你亲口说，你对唐婉婉到底是什么意思？他的手终于垂了下去，整个人像被抽走了什么东西似的，肩膀微微塌了下来。他沉默了很久，久到我以为他不会回答了。然后他抬起头，看着我的眼睛，那个表情我大概一辈子都忘不了，有愧疚，有不舍，但最深的地方
是一种终于可以坦白的松弛。我也不知道，他说，声音又低又哑，沈时雨，你太好了，好到我挑不出你任何毛病。跟你在一起的每一天都很舒服，舒服到我以为自己就应该是跟你结婚的。但是他停顿了一下，像是在组织语言，又像是在给自己鼓劲。但是舒服不是心动，我对唐婉婉是心动，是从大二他搬进你们宿舍那天开始，我看见他趴在阳台栏杆上吃苹果，头发被风吹得到处飞，我就再也忘不掉了。他说到这里的时候，眼眶居然红了。陆景川这个人，我认识他4年，从没见他哭过。他连看《忠犬八公》都能面不改色，现在却因为提到唐婉婉趴在阳台上吃苹果的画面红了眼眶。我知道他说的是真的，一个人可以在很多事情上撒谎，但生理反应撒不了谎。他提到唐婉婉时候的眼神，是我不认识的眼神，那种光我从来没在他看我的时候见过。在一起4年，他看我永远是温柔的、妥帖的、得体的，像一个满分男友的模板。我以前以为那就是爱情最好的样子，现在才明白，那只是一个好人对待一份他不想搞砸的感情时最安全的表现。为什么不早说？我问，为什么要拖到订婚？因为我以为我可以控制。他说，声音开始发抖，我以为结婚之后一切都会好的，我以为时间久了那种感觉就会消失的。他是你最好的朋友，我怎么可能，我怎么可以？他抬手捂住了自己的眼睛，声音从指缝里露出来，闷闷的，可我控制不了。沈时雨，我试过了，我真的试过了。宴会厅里的音乐不知道什么时候停了，大概是音响师察觉到了什么不对劲，也可能是有人按了暂停键。总之，那首 Beautiful in White 戛然而止，整个大厅忽然安静下来，安静到我能听见头顶水晶灯轻微晃动的声音。我妈放下了手机，陆景川的妈妈放下了酒杯，300多双眼睛终于聚焦到了我和他身上，空气里弥漫着一种山雨欲来的压抑。我抱着婚纱站在那里，脑子里嗡嗡的响，但我没有哭。很奇怪，我这个人平时泪点特别低，看个公益广告都能哭得稀里哗啦，但在人生最重要的这个时刻，我居然一滴眼泪都掉不出来。可能是因为太荒谬了，荒谬到超出了悲伤的范畴，变成了某种黑色幽默。我低头看了看怀里的婚纱，3层蕾丝，6家店，3万块钱。又看了看左手无名指上的订婚戒指，1克拉的钻石。陆景川说他攒了半年的工资。我把戒指摘下来，放在手心里掂了掂，凉的很轻。陆景川，我说，声音不大，但在安静的大厅里每个人都听得清清楚楚，这个婚不结了。然后我笑了，不是冷笑，不是苦笑，是真真切切的笑了一下。因为我忽然想到一个特别好笑的事情，唐婉婉的微信签名挂了3年，叫爱情是勇敢者的游戏。我以前一直以为他在说他自己谈的那些3心2意的恋爱，现在才明白，他说的勇敢是不管喜欢的人是谁的男朋友，都敢在心里默默喜欢3年。从这个角度来说，他确实挺勇敢的。我把戒指塞进陆景川的西装口袋里，又把怀里的婚纱往他怀里一推，他下意识地接住了，白色的蕾丝堆了他满怀，拖尾垂到地上，像一朵巨大的凋谢的花。这件婚纱送你，3万6，就当是我给你们的结婚贺礼。我说完这句话，转身往宴会厅外面走，身后安静了大概1秒钟，然后像炸了锅一样，各种声音同时爆发出来。我妈的尖叫声，陆景川妈妈的哭喊声，亲戚们的议论声，椅子被撞倒的哐当声，全部搅在一起，变成一锅沸腾的噪音。我没有回头，穿过走廊，推开消防通道的门，沿着楼梯一层一层往下走。消防通道里很安静，只有我的拖鞋踩在水泥台阶上发出的啪嗒啪嗒声，混着墙壁里水管流水的嗡嗡声。走到第5层的时候，我听见楼上的消防门被推开了，有人追了下来，脚步声很急，是高跟鞋敲在台阶上的声音，嘟嘟嘟的，
像啄木鸟在啄树。沈时雨，是唐婉婉的声音。我没有停。沈时雨，你站住！他的脚步声越来越近，终于在4楼到3楼的拐角处追上了我。他一把抓住我的手腕，力气大的指甲掐进了我的皮肤里。他跑得气喘吁吁的，脸上全是眼泪，精心化的妆花得一塌糊涂，眼线晕开2团黑，看着有点滑稽。对不起，他哭着说，时雨，对不起，对不起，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从来没有想过要破坏你们，我明天就走，我保证你这辈子再也见不到我，你和景川好好的行不行？你们结婚，你们本来就应该结婚的，你和他在一起吧。他愣住了，眼泪还挂在脸上，表情僵在那里，像按了暂停键。我说真的，我抽回手，揉了揉被他掐红的手腕。3年，一个人能喜欢另一个人3年，这本身就不容易。既然他喜欢的不是我，那我站着这个位置也没什么意思。你比我勇敢，你赢了。不是赢不赢的问题，那就是赢。我打断他，语气平静的像在说今天的天气，感情又不是考试，没有标准答案，但总有一个结果。现在的结果就是他喜欢你，你喜欢他，我是多余的那个。这不是谁对谁错的问题，这就是事实。我接受这个事实。他呆呆地看着我，眼泪还在流，但表情从崩溃变成了一种很复杂的东西。他大概没想到我会这么平静，其实我自己也没想到。按照正常剧本，我这时候应该扇他一巴掌，或者扯着他的头发骂一句贱人，或者蹲在楼梯间嚎啕大哭。这些选项我都想过，但一个都没选，因为我忽然觉得很累，累到连愤怒的力气都没有了。我把他一个人留在楼梯间，继续往下走。推开1楼的安全门，初秋的风迎面扑过来，带着一股桂花香。9月的傍晚，天还没完全黑透，西边的天空有一片淡淡的橘红色，像用水彩晕开的。酒店门口的喷泉还在哗哗的喷水，停车场里停满了来参加订婚宴的车，其中有一辆白色的宝马是陆景川的，车牌号是我帮他选的，尾号是我生日。我站在喷泉旁边，掏出手机给我爸发了条消息，爸，对不起，婚不结了，详细原因我回头跟你解释，你帮我处理一下现场，我要出去走走。发完之后，我关掉了手机，打了一辆出租车。司机是个40多岁的大叔，从后视镜里看了我一眼。我穿着一条白色的订婚礼服裙，不是婚纱，是在仪式开始前迎宾穿的那条齐膝的缎面连衣裙。大概觉得这个穿着礼服的姑娘大晚上一个人在路边打车很奇怪，但她什么都没问。北京出租车司机什么场面没见过，一个穿礼服逃婚的姑娘大概算不上最离谱的。去哪儿？他问。我想了想，报了一个地址。那是大学时候我、唐婉婉和另外2个室友一起租的那间公寓，虽然早就搬走了，但那附近有一家24小时营业的麦当劳。我在那个麦当劳里写过期末论文，刷过夜，哭过2次失恋。不过那时候的失恋对象不是陆景川，是一个大一的学长，叫什么名字我都不记得了。车开上3环，窗外的灯光一盏一盏的往后退。我靠在座椅上，看着外面车水马龙的城市，忽然想到一个问题，今天晚上的订婚宴不算酒水和场地费，光是布置和菜品就花了将近20万。陆景川家出了一半，我家出了一半。现在婚不结了，这笔钱怎么算？我居然笑了。司机从后视镜里又看了我一眼，大概觉得这个乘客不太正常。到了麦当劳，我点了一份巨无霸套餐，坐在靠窗的位置，一边吃一边想接下来该怎么办。工作肯定是要换的，我和陆景川在同一家公司的不同部门，他是市场部的，我是设计部的，公司里所有人都知道我们要订婚了。明天一去，整个办公室都会知道订婚宴上新娘跑了。虽然严格来说不是我跑了，是我把新郎踹了，但在八卦传播的过程中，真相永远是最不重要的那部分。吃完汉堡，
我擦了擦手，打开手机，未接来电47个，微信消息300多条，其中我妈占了将近一半，剩下的分属各路亲戚朋友、同事同学。我跳过所有消息，打开浏览器，搜索了一个词条：辞职后留学来得及吗？接下来的事情发展的比我想象中快得多。我用了3天时间办完离职手续，用了1周时间整理好了留学申请材料。大学时候考过的雅思成绩还没过期，绩点也还可以，加上3年多的工作经验和作品集，申请英国的设计类研究生不算太难。我没日没夜的把自己扔进申请表、作品集和推荐信里，像一个溺水的人抓住最后一块浮板。忙起来就不太会想那些乱七八糟的事，这是我一贯的生存策略。我妈哭了3天，最后在我爸的劝说下接受了现实。我爸是个沉默寡言的人，退休前是中学数学老师，做事永远条理分明。他在电话里只说了一句话：你想清楚了就行，钱的事爸来想办法。挂了电话，我哭了半个小时，那是我整个过程中唯一一次哭。唐婉婉给我发了一条很长很长的微信，长到需要点展开全文才能看完。大意是万分抱歉，已经离开北京，以后不会再出现，祝我幸福。我没有回复，不是恨他，是不知道说什么。没关系是假的，我恨你又太累了，干脆什么都不说。陆景川给我打了17个电话，我都没接。他给我发的最后一条消息是：石宇，对不起。我不知道该说什么，但我真的很难过。不是因为失去了一个结婚对象，是因为我伤害了一个不应该被伤害的人。我看了3遍，然后把对话框删了。3个半月后，我坐上了飞往伦敦的航班。随身行李里装着一台笔记本电脑、一套换洗衣服和一本速写本。托运的箱子里塞满了4季的衣服和各种零碎物件，我妈恨不得把整个家都给我装进去。过安检的时候，她站在栏杆外面，脸上带着笑，眼眶却是红的。我朝她挥了挥手，转身走进了登机口。飞机起飞的时候，我贴着窗户往外看，北京城在脚下一点一点缩小，马路变成细线，楼房变成方格，最后连方格都不见了，只剩下一片灰蒙蒙的云层。我想起订婚那天傍晚，从酒店消防通道走出来时闻到的那股桂花香。3个半月过去了，桂花早该谢了。我靠在座椅上闭上眼睛，在心里默默说了一句：北京，再见。再见的意思就是我会回来，但不是现在，不是以现在这副样子回来。而这仅仅是故事的开端。我那时候还不知道，这个再见的分量远比我以为的要重得多。5年后，当我推着购物车站在北京一家超市的货架前，抬头撞上陆景川那双依然好看的眼睛时，我才真正明白什么叫造化弄人。只是那时候，我手里握着的已经不是逃婚那天攥紧的拳头了，而是另一只温暖干燥的手掌。这件事要从头说起。未完待续。伦敦的冬天来得早，10月底就开始下那种绵绵密密的细雨，不大，但特别烦人，撑伞觉得多余，不撑又弄得一身潮乎乎的。我到伦敦的第1个月就深刻理解了为什么英国人那么爱聊天气，你没法不聊，因为它无时无刻不在影响你的生活，像一个不太讨厌但永远在场的背景音。我租的房子在学校附近的一栋维多利亚式老建筑里，3楼，没有电梯，楼梯窄的2个人并排走都费劲。房子很旧，但收拾得干净，房东是个60多岁的爱尔兰老太太，叫玛格丽特，红头发，说话带浓重的口音。第一次见面，我愣是只听懂了大概1/3。她大概也看出了我的茫然，放慢了语速又说了一遍，大意是不许养宠物，不许开派对，半夜不许用洗衣机，我全部点头答应。房间不大，一张单人床，一张书桌，一个衣柜，窗户正对着一条安静的街道，路两边种着法国梧桐，叶子落了一地，被雨水打湿后变成一种深沉的赭色。我花了1个下午把行李归置好，笔记本电脑放在书桌上，速写本摊开，
带过来的几本书码在窗台上。做完这一切，我坐在床边环顾这个不到15平米的小房间，心里涌上一个念头，从现在开始，没有人认识我。这大概是我选择出国最根本的原因，不是镀金，不是逃避，是想要一个彻底重新开始的环境。在北京，我是那个订婚宴上被劈腿的姑娘，是陆景川的前女友，是唐婉婉的受害者。这些标签像口香糖粘在鞋底，怎么蹭都蹭不掉。但在伦敦，我只是沈时雨，一个26岁来读设计硕士的中国女孩，仅此而已。开学第1周，我认识的第一个人不是同学，而是一个偶然闯入的陌生人。准确地说，是我撞上了他。那天我刚从学校领完学生证回来，沿着泰晤士河边的步道往住处走。天气难得晴了，阳光薄薄地洒在河面上，碎成一片一片的金。我一边走一边低头看手机上的地图，拐弯的时候没注意，一头撞在一个人身上。对方的咖啡从我面前飞出去，棕色的液体在空中划了一道弧线，大半泼在了他自己的大衣上，小半溅到了我的帆布包上。Oh, I'm so sorry， 我手忙脚乱的抬头，对方是个亚洲面孔的男人，看起来30出头，穿着一件深灰色的羊毛大衣，围巾是墨绿色的，个子很高，我得仰着头才能看到他的脸。他低头看了看自己胸前的咖啡渍，又看了看我惊慌失措的表情，笑了一下。那个笑容很淡，嘴角只往上翘了一点点，但眼睛里的笑意很明显。他说的是中文，标准普通话，带着一点不太明显的南方口音。没事，是我走路没看路。你是新生？你怎么知道？他指了指我胸前挂着的学生证，照片是我今天刚拍的，笑得傻里傻气。这个颜色的学生证只有新生才用，他说老生的袋子是深蓝色的。我在隔壁的帝国理工工程学院的。这就是我和宋怀瑾的第一次见面。后来我经常想，如果那天我没有低头看手机，如果他没有在那个时间点经过那条路，如果我撞上的是别的什么人，故事的走向会不会完全不一样？但人生没有如果，他只会按照他自己的逻辑往下走，像一条河，该拐弯的时候自然会拐弯。宋怀瑾是帝国理工的博士后，做的是某种我听都没听说过的材料工程研究。他比我想象中大5岁，但看起来比实际年龄要年轻，大概是因为他笑起来的时候有一种少年感，跟他搞科研的身份有种奇妙的违和感。他是南京人，本硕都在国内读的，博后来到英国，已经待了快2年。那杯咖啡泼了之后，他坚持要陪我一杯新的。我们在河边找了一家小咖啡馆，一人点了一杯拿铁，坐在窗边聊了将近2个小时。聊了什么我已经记不太清了，只记得他说话的方式很舒服，不快不慢，会认真听你说话，不打断，偶尔点点头。他笑起来左边也有一个酒窝，我注意到这一点的时候，心里某个地方被刺了一下，但很快就过去了。那天分别的时候，他主动加了我的微信，说异国他乡遇到同胞不容易，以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可以找我。我以为这是一句客套话，没想到他是认真的。第2周我搬家，原来的房东玛格丽特突然说要装修，让我提前搬走。我在朋友圈发了一条吐槽，他立刻私信我，帮我找了他认识的中介，2天之内就搞定了新住处。搬行李那天，他开了一辆不知道从哪借来的旧皮卡，一个人扛着我的大箱子上了4楼，气都不带喘的。你是不是经常帮人搬家？我半开玩笑的问他。没有，他拍了拍手上的灰，很认真的说，你是第一个。当时我没多想，现在回头看看，我这个人在这方面确实迟钝的可以。可能是在上一段感情里摔得太惨，我对好感这2个字产生了一种条件反射式的警觉，下意识的把所有人的善意都归类为他人很好，而不是他对我有意思。但宋怀瑾这个人，他好就好在，他从来不急。他不会刻意制造暧昧，不会说模棱两可的话，不会用那种你懂得的眼神看我。他帮我搬完家，喝了杯水就走了。
周末约我去大英博物馆，全程都在认真看展品，连手都没碰过我一下。圣诞节邀请我去他实验室的聚餐，跟所有人介绍说这是我朋友沈时宇，在隔壁读设计，语气坦坦荡荡，没有任何多余的修饰。这种坦荡反而让我放松了戒备。我们就这样以朋友的身份相处了将近2年，一起去过苏格兰高地看极光，一起在跨年夜挤在泰晤士河边等烟火，一起骂过伦敦的地铁又贵又烂，一起在冬至那天包了60多个歪歪扭扭的饺子。他像一个特别靠谱的生活搭子，随叫随到，从不越界。转机发生在第2年的冬天，那天是12月23号，圣诞前夜的前一天。伦敦下了一场大雪，据说是近10年来最大的一场，整个城市一夜之间变成了白色，路上的车几乎全停了，地铁也大面积延误。我一个人窝在公寓里赶期末的作品集，暖气不知道什么时候坏了，房间冷得像个冰窖。我给房东打电话没人接，给暖气维修公司打电话说暴雪天不上门服务。我裹着2层毯子缩在沙发上，手指冻得僵硬，连数位板的笔都握不稳。人在异国他乡就是这样，平时看起来刀枪不入，但某个瞬间，比如暖气坏了的冬夜，比如超市里买不到想吃的中国调料，比如生病了一个人躺在床上，那些被压得很深的脆弱就会一下子翻涌上来。我当时的状态大概就是这样，又冷又委屈，莫名其妙的就想起了2年前的订婚宴，想起了陆景川那张脸，想起了我妈在电话里忍着不哭的声音。然后门铃响了，我裹着毯子去开门，宋怀瑾站在门口，头发上全是雪，睫毛上也是，活像一个从童话故事里走出来的人。他穿着那件洗得有点发白的黑色羽绒服，左手拎着一个工具箱，右手提着一个大袋子，袋子里面装着一台电暖气。你怎么来了？我愣住了。看天气预报说今晚零下10度，他一边说一边往里走，在门口跺了跺脚上的雪，猜你这边没暖气，就把实验室的备用暖气给你拿来了。还有，我在中超买到了火锅底料和羊肉卷，今天晚上吃火锅。他说的特别自然，好像大雪天横穿半个伦敦来给一个女生送暖气和火锅食材，是一件跟出门买个菜差不多平常的事。他把电暖气插上，橘红色的光从发热管里透出来，小小的房间立刻暖和了不少。他又从袋子里掏出电磁炉、锅、一次性碗筷和各种食材，摆了一桌子。你什么时候买的电磁炉？上个月。他把羊肉卷从袋子里拿出来，想着你这边厨房太小了，冬天吃火锅不方便，就提前备了一个。没想到今天派上用场了。上个月就买了，也就是说，他早就计划好了要找一个冬天来我这里涮火锅。这个人做事就是这样，不声不响的提前把所有事情都安排好，然后轻描淡写的端到你面前，好像一切都只是临时起意。火锅咕嘟咕嘟的煮开了，白气氤氲着升上去，模糊了窗户上的霜花。我们面对面坐在那张摇摇晃晃的小折叠桌两边，涮羊肉、烫白菜、煮粉丝，蘸料是他自己调的，芝麻酱加蒜泥加香菜加一点腐乳汁，居然调出了北京涮羊肉蘸料的味道。你怎么连这个都会？我夹了一筷子羊肉，蘸了蘸料塞进嘴里，差点被烫哭。网上学的。他笑了笑，拿纸巾擦了擦被蒸汽弄花的眼睛。好吃吗？好吃，我是真心实意觉得好吃。在英国待了2年，我吃过无数次火锅，海底捞、快乐小羊、唐人街的自助火锅，但没有一次比得上今晚这顿。可能是因为暴雪天的反差感，可能是因为暖气坏了之后的温暖格外珍贵，也可能是因为对面坐着的人。吃到最后，锅里只剩下一层薄薄的汤底，窗外的雪还在下，路灯的光照在雪地上反射出一种温柔的橘黄色。我们都喝了点酒，他从袋子里掏出了2罐啤酒，说是吃火锅不喝酒等于白吃。我的酒量一向很差，1罐啤酒下去脸就红了，脑子也有点晕乎乎的。
宋怀瑾，我靠在椅背上，看着天花板上被电暖气烤得微微发红的灯泡，你是不是喜欢我？空气安静了大概3秒钟，他没有立刻回答。我转过头看他，发现他正看着手里的啤酒罐，表情很平静，但耳朵尖红了。他这个人有个特点，平时看起来稳如老狗，但一紧张耳朵就会红，特别明显。这个问题你2年前就该问了。他把啤酒罐放在桌上，转过脸来看我，眼神是那种认真的，不闪不避的直视。是，我喜欢你，从你在河边撞上我的那天就喜欢了。他说的这么直白，我反而有点不知所措了。之前所有的猜测，所有的他好像对我有意思，所有的深夜辗转反侧，在这一刻忽然都有了答案。但这个答案并没有让我慌张，反而让我觉得很踏实，好像一个悬了很久的东西终于落了地。那你为什么不早说？因为你在上一段感情里受了很重的伤，他说，语气温和的像在陈述一个科学事实，而且你还没有走出来。我不确定你是真的喜欢我，还是只是需要一个对你好的人，这两者有本质区别。我要的是前者，不是后者。他说完这句话，我的心像被什么软软的撞了一下。这个男人，他不仅看穿了我的处境，还愿意用最笨的办法等到我自己意识到，自己开口问的那一天。2年，整整2年，他像一个耐心的园丁，不急不躁的浇水、施肥、除草，等一颗他自己都不知道会不会发芽的种子。那你怎么知道我走没走出来？我问。我不知道，他笑了一下，但我可以等。我沉默了大概有10秒钟，这10秒钟里，窗外的雪簌簌地下着，电暖气的发热管发出轻微的噼啪声，火锅的鱼汤在锅里慢慢冷却。然后我做了一件连我自己都没想到的事，我站起来，绕过那张小折叠桌，走到他面前，低头亲了他一下。那个吻很短，大概只有1-2秒，嘴唇碰了一下就分开了。他愣在那里，耳朵红得像要滴血。我退后一步，双手抱在胸前，努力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不要那么抖。好，你现在知道了。他看着我，忽然笑了。那个笑容和他平时的笑不一样，嘴角的弧度更大，眼睛更亮，整个人像被什么东西点亮了一样。他站起来，伸出手，很轻很轻地把我拉进怀里。他的拥抱温暖而克制，不像陆景川那种恨不得把你揉进身体里的用力，而是一种恰到好处的包裹感，像冬天的被窝，像一件刚好合身的大衣。沈时雨，他的声音从头顶传下来，带着一点点笑意，你知道吗？我实验室的同事都以为我这辈子要孤独终老了。为什么？因为他们觉得我只对材料力学感兴趣。我在他怀里笑出了声。窗外大雪纷飞，室内暖意融融。那是我到英国2年以来，第一次觉得伦敦的冬天其实也没那么难熬。后来的事情就顺理成章了。我们在一起之后的第3个月，他搬到了我的公寓，反正他那个实验室旁边的单间也小得可怜，放一张床就几乎没地方站了。同居的日子比我想象中要顺利得多，可能是因为我们在那之前已经做了2年的朋友，对彼此的习惯和脾性都太了解了。他知道我赶设计稿的时候不吃饭，会定时定点把外卖点好送到我桌前。他知道我每个月的这几天会痛经，提前备好了暖宝宝和红糖姜茶。他知道我的睡眠质量不好，从来不在我睡着之后发出任何响动。我也在慢慢了解他，了解他不吃香菜，但因为我爱吃，每次都忍着不挑。了解他有轻微的强迫症，书架上的书必须按颜色从浅到深排列。了解他做实验失败的时候不会发脾气，只会一个人坐在阳台上一根接一根的吃薯片，吃完1整包就好了。了解他的家人，他妈妈在他高中的时候就去世了，爸爸一个人把他拉扯大，现在在南京开一家小小的5金店。他每次提到他爸，语气里都有一种很深的温情和愧疚，因为他觉得自己在国外待着，没能好好陪在老人身边。等咱们毕业了就回去。
有一天晚上，我们窝在沙发上看电影的时候，他突然说了这么一句：回哪儿？回国啊，南京也好，北京也好，你想去哪儿都行，我在哪儿都能搞研究，你也能做设计。主要是我爸年纪大了，我想离他近一点。他说咱们毕业了，用的是咱们，把我自然而然地包含在了他的未来规划里。这种自然而然的包容，比任何海誓山盟都让我心动。毕业那年夏天，我们回国了，先回了南京，在他爸的五金店里待了1周。宋爸爸是个瘦高个子的老人，话不多，但特别勤快，一大早就起来开店门、擦货架、清点库存，忙起来的时候连口水都顾不上喝。对我这个准儿媳，他表现得很克制，没有过分热情，但每天都会在我起床前把我的牙刷挤好牙膏放在洗手台上。这个举动让我想起了我爸，心里一下子暖了。1周后，我们去了北京，见了我爸妈。说实话，我心里是有点忐忑的。5年前那场闹剧般的订婚宴之后，我妈虽然表面上看起来恢复了，但她私下里跟我说过好几次，说她现在看到酒店宴会厅就心里发怵。我带宋怀瑾回家之前，在电话里跟我妈说了很久，从她是哪里人、做什么的，到她的性格、习惯、爱不爱干净，事无巨细的交代了一遍。见面的场景比我想象中要顺利得多。宋怀瑾在这方面有一种天然的亲和力，他进门第一件事不是寒暄客套，而是递上了一盒南京的雨花茶，说是他爸特意挑的，又拿出一个他自己做的智能药盒，可以定时提醒吃药、分格放药的那种，送给我妈。我妈收到那个药盒的时候，眼圈红了一下，因为她确实有高血压，每天要吃3种药，经常忘记。宋怀瑾事先做了功课，这份细心把我妈心里最后一点戒备也打消了。我爸就更不用说了，他和宋怀瑾聊了一下午，从航天工程聊到材料科学，从国际形势聊到中国制造，聊到最后，我爸拍着他的肩膀说：小宋啊，你下次来咱接着聊。我在厨房洗碗的时候听见这句话，心里踏实了。我爸这个人，能让他说出下次接着聊的人，一只手数得过来。婚礼是在南京办的，规模很小，只请了双方的至亲好友，一共不到60个人，没有订婚宴，直接结婚。我坚持不要订婚，宋怀瑾什么都没问就同意了。他知道我不想要任何跟订婚有关的仪式，那是我心里的一根刺，虽然伤口早就愈合了，但疤痕还在，碰一下还是会隐隐作痛。婚礼那天，我穿了一件很简单的缎面婚纱，不是鱼尾款，也没有3层蕾丝，就是一条干干净净的 A 字裙，领口有一圈细密的珍珠。宋怀瑾穿的是他爸30年前结婚时穿的那套中山装，改了一下尺寸，居然意外的合身。他站在台上等我的时候，耳朵又红了，红的我站在花廊的另一头都看得清清楚楚。没有大屏幕循环播放合照，没有 Beautiful in White， 没有300个宾客的喧哗，只有50几个真心为我们高兴的人和一束从我老家院子里摘来的栀子花。交换戒指的时候，宋怀瑾的手在抖，抖得差点把戒指掉在地上。我握住他的手，小声说了一句：别紧张。他看着我的眼睛，深吸了一口气，把戒指稳稳地套在了我的无名指上。沈时雨，他说，声音有一点发颤，但每一个字都说得特别清楚。谢谢你愿意相信我，我会用这辈子证明你的选择没有错。我的眼泪终于掉了下来，这一次是开心的眼泪，是那种压在胸口好多年的东西忽然被松开的感觉。我踮起脚尖抱住他，在他耳边说了一句话，轻到只有他能听见。宋怀瑾，谢谢你等我。婚礼结束后的那个晚上，我们坐在新房的阳台上看星星。南京的天空没有伦敦那么清澈，星星稀稀拉拉的，但月亮很亮。他握着我的手，拇指无意识地摩挲着我的婚戒。沈时雨，如果有一天你遇到了陆景川，他说，语气很随意，像在讨论明天早上吃什么，你会怎么做？我被这个问题问得愣了一下。5年了，
我几乎没怎么想过这个问题，倒不是刻意回避，而是生活被太多事情填满了，学业、作品集、实习、论文、工作、搬家、婚礼，我根本没有多余的精力和时间去想一个5年前就该翻篇的人。不知道，我老实回答，可能点个头就过去了吧，不会扇他一巴掌。我笑了，那也太幼稚了。他也笑了，捏了捏我的手，我就随便问问。不过说真的，你要真扇他，我帮你按住他。我笑着打了他一下。这个话题就这样轻描淡写的过去了。我靠在宋怀瑾的肩膀上，看着南京的月亮，觉得这辈子大概不会再和那个叫陆景川的人有任何交集了。北京那么大，2000多万人口，哪那么巧就能撞上？更何况，就算撞上了，又能怎样呢？我过得很好，想必他也过得不错。大家各自安好，相忘于江湖，这是最体面的结局。但我错了。命运这个东西，最擅长的就是在你觉得自己已经把所有事情都安排妥当的时候，突然给你来一脚。他才不管你体面不体面，准备好没准备好，他只是觉得好玩。那是我回到北京工作的第3个月。宋怀瑾在北京一家研究院找到了一个不错的职位，我也在一家设计公司入职了。我们在东四环租了一套小两居，离我公司近，离他的研究院也不算远。生活逐渐步入正轨，日子过得平淡而充实，上班、下班、做饭、散步，周末去看场电影或者去宋爸爸那里坐坐。那个周六下午，宋怀瑾想吃红烧排骨，我从早上就开始念叨了。我们去了家附近的一家大型超市，推了一辆购物车，他推着车，我挽着他的胳膊，有一搭没一搭的商量晚上除了排骨还做什么菜。加个酸辣土豆丝吧，他说，你上次做的那个特别好吃。那你得负责切土豆丝，我刀工不行。成交。我们拐进了调料区，我正在货架上找郫县豆瓣酱，手指刚碰到那个红色的罐子。然后我看见了，货架的另一头，一个男人推着购物车，正低头看手机。他穿着一件深蓝色的卫衣、牛仔裤、运动鞋，打扮得很随意，但那张侧脸，那个身形，那微微皱着眉看手机的表情，我太熟了，熟到5年不见，只凭一个侧影就能确认。陆景川。我的手指停在了豆瓣酱的罐子上，整个人僵了大概2秒钟，心脏猛地跳了一下，然后又跳了一下，第3下才勉强恢复正常的节奏。我下意识地把身体往货架后面缩了缩，侧过头，假装在仔细研究货架上的调料成分表。怎么了？宋怀瑾察觉到了我的异样，顺着我的视线往货架那头看了一眼，遇到熟人了。没有，我说的太快了，快到连我自己都觉得假。我深吸一口气，拉过宋怀瑾的手，走吧，豆瓣酱不要了，今天做别的。宋怀瑾没有追问，只是看了我一眼，那一眼里有一种很深的了然。他不是傻子，他大概猜到了，但他什么都没说，只是把我的手握紧了一点，推着购物车跟我一起往收银台的方向走。我们排在最左边的那条队伍里，我站在宋怀瑾旁边，心跳还是比平时快。我在心里骂自己，你躲什么？5年前做错事的又不是你，凭什么你要躲？你应该大大方方走过去，气场全开的说一句好久不见，让他看看你现在过得有多好，这才是爽文的正确打开方式。但现实不是爽文，现实是你遇到一个在你人生最重要的节点上狠狠捅过你一刀的人，你的第一反应不是上去硬刚，而是一种本能的回避。就像你的手指碰到了一根针，疼过一次，在看见针的时候，手会自动缩回来。那不是软弱，是生理性的条件反射。收银台前排队的人不少，我们前面还有3、4个人。我低着头整理购物车里的东西，把排骨和土豆丝的材料摆整齐，假装很忙的样子。然后我感觉到有人排在了我们旁边的那条队伍里。我没有抬头，但我从余光里能看到，深蓝色的卫衣推着一辆购物车，
车里装着几瓶饮料和2袋速冻水饺。他就站在离我不到2米的地方。2米。5年前那场闹剧之后，我们隔了8000公里和一个欧亚大陆，现在只隔了2米。我低着头继续整理购物车，心跳快得能听见自己的脉搏。宋怀瑾站在我旁边，他的手搭在购物车的把手上，指节修长，无名指上的婚戒在超市的白色灯光下微微发亮。他没有往旁边看，但我能感觉到他的身体微微往我这边侧了侧，是一个下意识的保护姿态。终于轮到我们了。我手忙脚乱地把东西往收银台上搬，排骨、土豆、青椒、大蒜、生抽、老抽、蚝油，搬得太快了，一瓶老抽差点从台面上滚下去，被宋怀瑾眼疾手快一把接住。别急，他说，声音很低很稳，慢慢来。我深吸一口气，点了点头。收银员扫完所有东西，报了价格。宋怀瑾掏出手机付了款，一手拎着购物袋，一手牵着我往超市出口走。就在我们经过那个蓝色卫衣身影旁边的时候，他抬头了。陆景川抬头了。他的视线先是落在宋怀瑾身上，大概是因为宋怀瑾个子高，比较显眼。然后他的目光移到了我身上，先是漫不经心的扫一眼就准备移开的那种看，然后定住了。我看见了那个瞬间，看见他眼神从茫然变成震惊，从震惊变成复杂，从复杂变成一种我说不上来的东西。他的嘴唇动了动，像是想说什么，但什么都没说出来。他整个人像被按了暂停键，一只手还搭在购物车把手上，另一只手拿着手机，屏幕亮着，不知道在看什么。5年了，他看起来变化不大，30岁的男人和25岁时差别本来就不算太明显，但他的眉眼之间多了一些东西，可能是成熟，也可能是疲惫。他的下颌线还是那么好看，但眼下有淡淡的青涩，像是最近没怎么睡好。我们对视了大概2秒钟，然后我做了一个连我自己都没想到的动作，我微微点了点头。不是微笑，不是寒暄，就是一个很轻很轻的点头，客气的像在地铁里不小心跟陌生人对上了眼神之后那种下意识的致意，就好像他只是一个普通的认识但不太熟的人，在超市里偶然碰见了，礼节性的打个招呼。然后我转回头，挽紧宋怀瑾的胳膊，继续往前走。身后没有声音，陆景川没有叫我，没有追上来，没有任何动静。我不确定他有没有看到我手上的婚戒，也不确定他有没有注意到宋怀瑾无名指上那枚和我配对的戒指。大概看到了吧，也可能没看到，毕竟那个瞬间太短了，短到不足以处理那么多信息。走出超市，北京秋天午后的阳光都头照下来，暖洋洋的，带着一丝干燥的风。停车场里有人在吵架，2个车主为了一个车位争执不下，嗓门一个比一个大。远处有小孩在哭，妈妈蹲在地上哄。空气里有烤红薯的味道，不知道从哪个方向飘过来的。一切都是正常的不能再正常的生活画面。宋怀瑾把购物袋放进后备箱，关上盖子，转过身来看着我。他逆着光站着，脸上的表情一半在阴影里，一半在阳光里，显得轮廓格外分明。是那个人？他问。他从来没问过陆景川长什么样，我也从来没给他看过照片，但他就是知道了。我点了点头。挺好的，他说。什么挺好的？你做得很体面。他把手搭在我肩上，拇指轻轻按了按我的肩胛骨，像是在帮我放松肌肉。走吧，回家做红烧排骨。你答应过我的。我笑了一下，这一次是真的笑了，不是苦笑，也不是强颜欢笑，就是被他的语气逗笑的。他永远有办法在我情绪最复杂的时候，用一句最简单的话把我拉回地面。土豆丝还是你切？我说。成交。车开出停车场，汇入周末午后的车流。我靠在副驾驶座上，看着窗外一格一格往后退的街景，心里说不上是什么滋味。
不是难过，不是愤怒，也不是什么终于放下了的释然，那些都太戏剧化了。真实的感觉更像是平静，像一片湖，水面下也许还有暗流和沉淀物，但表面已经没有波澜了。手机震了一下，我低头看，是一个陌生号码发来的短信，没有存过这个号，但我一眼就认出了那串数字，陆景川的号码，5年了，我居然还记得。短信内容很短，只有一句话：看见你很幸福的样子，我很高兴。我没有回复，把手机翻了个面扣在腿上，转头看向窗外，阳光透过车窗的玻璃洒在我的手上，无名指上的戒指闪了一下，像一颗小小的温暖的心。车里的音响放着一首老歌，是宋怀仅存的歌单，陈奕迅的《好久不见》。我伸手切了歌，换成了陪你度过漫长岁月。怎么不听那首？宋怀瑾一边开车一边问。换一首，我说，这首更好。他笑了，腾出右手附在我的手背上，捏了一下。故事到这里，本该结束了，或者说，我以为结束了，但命运那只脚还没踢完。他最擅长的是在你以为一切尘埃落定的时候，掀开底牌告诉你，别急，还有下半场。那张底牌叫做唐婉婉。